岸新闻焦点，焦点时事探索，两岸互动交流，请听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制作的《两岸 ING》。大家好，我是宛如。在今天的节目，我们要来关注的是今年的亚太经济合作会议 APEC 非正式领袖闭门会议。这场会议呢是在台北时间16号，也就是上个星期五的晚上，以视讯的方式举行。这当然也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啊，大家还是很紧急的举办这一场视讯会议。那特别的是呢，这是在1989年 APEC 自创立以来，主办国首次在中间所加开的一场领袖级的会议。在这会议里头，我们当然也看到了非常多重要的声明，当然也看到了台湾的领袖代表，也就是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他以高龄90岁之姿，第四度来担任蔡英文总统的领袖代表，在会中发言。那我们怎么样来看清楚当天的一个会议重点，还有背后所交织的一个复杂性呢？当然因为实在是非常的需要宏观的角度以及专业的视角，所以我上个星期五就马上拜托了今天的受访者应军老师来跟听众朋友详细的聊聊，带我们来看懂这一次加开这一场 APEC 闭门会议究竟在说些什么。所以呢，很高兴我们今天在这个线上访问到的是中原大学法学院财经法律学系的助理教授林应军老师。应军老师您好。你好，宛如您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今天真的是要劳烦老师了，因为第一题我就要提出一个很大的问题了。这一场会议当中，我们先看美国总统拜登，这是他上任以来跟习近平第一次出现在一个亚太事务的论坛上。这一场大型的论坛，大家也很想关心一下啊，这两个大头到底会说些什么呢？美中各自在里面扮演什么角色呢？结果我看到台湾的媒体报道，很多都还是就是也是这一次会议的重点啦，就关注在疫情跟疫苗上面。但是你也可以想象，这两个大国家对这些话、这些议题，他要有表态。好，第一个应该是要先，的确是要呼应一下，宛如所说的，就是这一场会议其实非常特别，特别在 APEC 历史上面，其实是从来没有过。那所谓从来没有过的意思是，第一个当然，不只是，他还是用视讯的方式去召集21个领袖代表，然后来共商所谓的 COVID-19 疫情的一个危机。那另外一个最特别，其实是过去 APEC的历史上面，他一年只会在他年底，大概10月底或11月那一个期间去举办一次所谓领袖峰会。那所以这一次纽西兰显然展现非常大一个企图心，就是希望21个领袖代表，其实就先针对所谓 COVID-19 疫情，就先大家做一个闭门的会议，然后先交换意见，然后呢可以形成一些共识，然后让这个亚太地区或是整个全球的一个整个疫情，希望可以有一个激励的一个作用。那所以回到一个美国跟中国而言，这两期就是受到外界很大的关注。那中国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先看习近平他在会议上的发言。觉得大家可以关注大概几个重点。第一个，他其实还是重申他从去年开始提到疫苗其实是全球公共财这件事情。那中国其实提疫苗是公共财，他背后他其实在去年的脉络之下，他其实指的是说中国呢，他假设呢把疫苗研发出来之后呢，他将会通过国家的一个力量，然后将这个疫苗呢输出给全世界。本来中国他自己研发，他可以有疫苗的专利权，但是他现在是无偿的把这样的专利释放出来的意思。对，基本上呢，其实从去年的中国，他其实的设想是说，他希望透过疫苗再做一次疫苗外交，给一些不论他盟邦或是还没有结盟的一些地区，特别是所谓的开发中或者说低度开发的地区，比如说非洲啊，或者南美洲，或者所谓太平洋地区那些国家，提供给他们所需要对抗疫情的一个疫苗。那他那时候其实想的是说，好，你美国虽然也在研发，但是美国立场基本上呢，他的那些私人公司而言，他其实很注重，其实还是就商言商而言，他其实基本上虽然是为了所谓的保护全球人类的健康，然后去对抗疫情，但是呢，他在疫苗研发的时候，基本上还是会需要回归到他的一个商业规则。那在药品上面最重要的商业规则，其实就是所谓的专利权。所以
这边其实基本上中国它在重新在这一次会上面重新再提一次疫苗是全球公共财，其实第一个它还是重申它的立场，是认为这些疫苗基本上中国是可以无偿，然后呢可以放弃这个专利权。那但是呢，这今年的会议跟去年习近平在年底那一次领袖峰会呢，有一个新增的一个要点，就是你刚刚提到的无偿的专利权这件事情。对，就是习近平在他发言那边，他另外再去提到，中国是支持COVID-19 疫苗智慧财产权相关权利的一个豁免。那这个豁免呢，基本上呢就是要去回应美国，特别去提到说中国支持豁免，也就是说他放弃了有关于包含专利权在内的智慧财产权这件事情，其实呢是要去抗衡，然后跟回应美国那边，再去说我所谓的公共财下面早就隐含了所谓的放弃专利权这件事情。那所以呢，当然他一方面呢是要去跟世界跟所谓的外界去讲说，我中国呢其实基本上呢还是世界所谓这次对抗疫情的一个主要的关键的角色。那不只是我提供疫苗，而是呢我更愿意呢从一个人道的角度呢去放弃我所谓的一个商业利益。那所以全球公共财跟所谓的豁免所谓的智慧财产权，这两件事情呢，其实是中国他要去展现说，这一次在 COVID-19 下面我其实早就超前了美国。应军老师，您会觉得听起来中国很有高度我觉得今天这样子的话，我们先暂时听到听众朋友您不可以断章取义，我们先聊到这而已。就是您会发现中国好像要这个展现出他的大国，而且他的保护保障那些所谓的开发中国家，因为他在会议里面也说了，中方已经向开发中国家提供5亿多剂的疫苗，未来3年内还会再提供30亿美金的国际援助。哇，这感觉就是一个国际老大哥，大家可以靠我，我可以帮助大家。好，那相较于美国，你看拜登在会议里面是说要成为全世界的疫苗库。好，疫苗库这又是什么呢？就是这相较起来，如果第一局 PK， 是不是就美国也就比下去了？对，其实美国其实从去年在川普他最后一次任内那边，他参加那个 APEC 的一个峰会，其实，在那一场峰会上面呢，美国有点可惜的是，他其实并没有像中国习近平那样那么早去展现美国到底在 COVID-19 下面要不要扮演所谓的世界领导的角色，或者要不要去肩负起这所谓世界责任。那所以直到拜登他这一次会的时候，他才去确认第一个美国他还是会继续去做所谓的国际援助。那另外呢，所谓美国特别去提所谓全球疫苗库的意思是说，当美国他已经现在呢其实疫苗的一个施打率大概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呢，他的一些疫苗其实可以慢慢的呢在他的内需的那个压力没那么大的时候，他可以开始用所谓的 COVAX 或者他自己对他盟邦开始进行所谓的捐助。那包括之前可以看到台湾美国也捐助了250万剂。那所以换言之，美国的疫苗库呢，他其实第一个要去回应的中国的意思是说，大家我知道中国你也有研发了大概2支疫苗哦，研发之后开始呢也去援助了一些其他的国家。那但是要请各位注意，被国际认证的重要的疫苗其实还是在我美国，所以它全球疫苗库的意思呢，其实还是要去彰显美国在这一次疫苗上面呢，特别是它的一个生物科技跟它制药的一个技术程度还是远超过中国。那所以呢，疫苗库的意思一个是说，美国在这个相关的一个领域里面，还是呢保有所谓世界领先地位。那第二个是说，我美国开始呢也要去做我所谓的一个人道主义的一个关怀。那所以呢，我美国其实基本上也因为我的疫苗的产量是够的，那所以呢，我也可以开始做所谓的援助的一个事情。所以换言之，这是符合拜登他在从年初开始讲的America will back。那意思是说，我美国其实还是会重返所谓世界。那重返世界呢，第一个当然是除了要去所谓的相关的一个国际秩序之外，另外一个就是美国依然会去肩负起他所谓的一个世界责任。那其中疫苗的援助呢，其实就是美国他会到时候开始具体展现出来，如何去协助整个一个世界重新要去恢复到一个比较恢复到常轨。那特别是疫苗其实是恢复常轨的一个最重要的工具跟武器。那所以呢，美国当然也不会在这样一个角色上面去缺席。所以我想拜登的这个全球疫苗库，特别是他又去提到一个所谓的全球健康安全。所以换言之呢，他也是
把一个所谓的健康安全的高度其实也提升到相当于一个国家安全，然后跟所谓的世界安全的一个政策的高度。这个世界其实不是只有一个中国的这样一个领导人，其实美国其实还是有一定的一个实力跟那个地位，然后去做这样的事情。可是如果这样说，那公共财的概念呢？美国说是要捐助，还有 COVAX， 的确这是一个一开始疫苗研发之初就该在构思的，是不是能够让大家普遍普及化这样子的疫苗的供给？可是中国认为，他觉得那个专利跟公共财的概念是不是？老师您也觉得是适切的，是应该的？那美国也有对这方面做出回应吗？去年的话，其实中国当他开始去提倡所谓疫苗是全球公共财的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美国并没有给予一个正面的回应。那其实甚至连所谓公共财这件事情，其实也没有放到APEC 一个重要文件下面。好，那但是呢，中国到今年还是不断地去提倡所谓的疫苗是公共财。所以如果大家如果去注意到，其实这一次的一个会议后面，新疆界领袖共同发表一个领袖宣言下面，就把中国这样的主张放进去了。那我们当然不能是说中国取得一定的胜利，而是说其实疫苗是公共财这件事情呢，其实因为它背后会去扣合着，所以公共财的意思是说我当一件事情呢，觉得这件事情其实关乎到所谓的群众或者大社会大众利益的时候，这时候其实政府跟国家就一定要一定的介入，然后呢动用所谓的国家资源呢，然后去处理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其实这样的思维其实是符合所谓中国它其一向的一个作风，其实是认为国家其实扮演一个积极的角色。那这个对于美国而言的话，其实它的一个治国的政策跟它相关的一个经济政策其实并不是这样的方向，它基本上是非常尊重所谓的市场机制，所以它只要认为市场的规则还在，市场还在，那就应该要让市场去运作。这时候插播一下，老师刚刚所提到的那个 APEC 非正式领袖闭门会议这个最后的一个声明啊，他其实谈到说，成员国呼吁亚太地区公平分配新冠疫苗，并且同意促进自由公平的贸易和投资环境，以促进经济的复苏。那也谈到说，广大群众对于新冠肺炎免疫是全球公共财，让疫苗更容易取得，对克服这场公卫危机很重要。这也是在16号的 APEC 非正式领袖闭门会议里面的一个会后的声明，所以也就是扣连着老师您刚刚所说的，的确取得这些疫苗，克服这场公共危机，也是所有各国的共识了。对，那这边的话，其实也特别是要他其实这句话，那其实他其实也是要去提醒美国说，我大概知道说你们的一个制药其实呢是你们私人公司的一个实力所展现出来的。那当然美国政府你有去援助这些公司去进行所谓的研发，那但是呢，我大概可以从去年大概有陆续一些消息可能开始新闻报道说，哎，有些国家可能可以尽早拿到一些疫苗，是因为他可能呢给予跟那些公司签约的那个每一季的金额可能是比较高，那所以对那些私人公司而言，他当然会觉得说，哎，你如果是用价高者的话，那我当然先把你排到优先的顺位。那所以公共财这件事情就是也是要去提醒所有相关的一些疫苗公司或者那些商业的一些参与者而言，是说我希望所有的政府可以一起努力，尽量的把所有的疫苗都可以不论是价格或者它的一个配送，或者它的一个运输方式，都可以达到使所有不论是我们的亚太区域内或者全球的一个地区，都可以去相当普及，而且是比较方便取得，然后一起呢去达到所谓的群体免疫的这样的程度。群体免疫真的对于国际经贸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课题啊，因为只有我好你没有好，那我的东西还是不好卖啊，这个是我如果用很大白话来这么说是这样，所以一定要共好嘛，那个全球的经济才能够滚动啊。那所以怎么样共好呢？我们在下个阶段再继续来谈，因为我们的张忠谋其实也代表着台湾谈到了我们希望疫苗能够更公平更快速的取得，但怎么样做才能够，这个不是只是大家会议当中的讨论而已哈，我们在下个阶段再请教中原大学财经法律学系的林应军助理教授来跟听众朋友继续聊下去。一起听最有 feel 的台湾之音。
天的节目我们要来关注的是今年的亚太经济合作会议 APEC 非正式领袖闭门会议。这场会议呢是在台北时间16号，也就是上个星期五的晚上，以视讯的方式举行。是中中盟举办了一个会后记者会，那他谈到了一段话，其实还蛮有意思的，就是媒体当然有问他这相关疫苗供需均衡的问题啊。那张忠谋他就说呢，我现在已经开始在讲我不应该讲的。好，他好像就是先撇开一下他代表的身份啊，在台湾代表的身份，他就说呢，其实你可以数得出来啊，21个会员体当中哪几个是可以出产并且拥有过量疫苗的？这基本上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美国还有中国、俄罗斯，总共这3个国家，那其余的国家都不是主要的生产国啊。所以好了，张忠谋90岁的高龄，我们也要听一听他怎么说。对，你可以看出来，其实张代表他跟以往的一个我们的我国在 APEC 领袖代表由总统指派这张代表的那些人物其实有点不一样。那是因为张代表他其实不是政治人物。那他的政治背景色彩也非常低，他是一个技术人员出身，而且特别是他是我们护国神山台积电的一个创办人，所以基本上呢，他其实看所谓的 COVID-19 疫苗跟疫情发展这件事情，其实呢，他就是有一大半其实从他自己产业界的一个角度出发，那所以当然他使用的一些语汇是不会过于委婉，提醒其他的国家说，哎，其实这边有一个很重要问题，你们应该要去重视，你们要去思考。不要再去那边打官腔，或者说去把你们的一个外交政策呢带到这样的 APEC 的舞台上面。那所以他其实的确点出来，就是我们现在疫苗看到就是很多国家其实就是分配不均。他说明明比如说我去年或者年初订的订单，到现在的话基本上呢可能10%、20%的货都还没到。可是有些国家呢或有些地区，我会发觉他们施打的比例居然已经超过了，比如说连第一我若只算第一季好了，第一季的人口可能比例已经超过50了，所以连智利其实我们如果去看所谓的牛津大学它提供了一个所谓免费数据资料，可以看到连智利的话它其实老早它的第一季的话大概总人口数也超过60%。那所以换言之说，我们其实从整个一个世界的地图来看的话，当然普遍而言的话大概是美国跟欧洲地区的第一剂施打疫苗的覆盖率其实远远超过其他的地区。那如果加上呢中国跟俄国他自己是有生产疫苗，虽然他疫苗可能在国际认知上面呢有受到一些阻碍，可是基本上呢如果我们就一个施打率而言的话呢，中国跟俄国其实慢慢他的一个比例也是开始提升。那但是除此这些地区以外的国家跟或是人民呢，我们就发觉它的一个施打率其实非常的不一，那所以有些施打率呢其实还不到10%。那所以呢这边的话来，当然我们所谓的公平的话，当然我们一方面的话在公平之前我们就会去想到说，有些疫苗可能它需要有一些运输啊，或者有些储存的一些基本的设施，有些地方可能是因为它的基础设施不是很完善，所以导致呢它疫苗没有办法呢及时去送达。那如果我们撇开所谓的经济国它自己本身的一个基础设施或者它的一个发展一个的能力而言的话，就公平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我们如果去先从疫苗覆盖率来讲的话，其实我们会看到是不公平的现象。可是我们如果就继续把公平挖下去的话呢，那我们就要去问说，那所谓的公平要疫苗分配，我们应该是要按照那个地区的疫苗严重程度然后呢来去优先分配，还是按照那个地区的人口？虽然张代表他点出了所谓的疫苗公平性的一个重点，那但是公平性的下面我们要如何真的去拿捏到所谓的区域的一个经济的发展跟所谓的一个人道下面去做一个适当的一个配置，而且这样的配置之下其实是可以符合大家的期待，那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需要高度智慧的一个。对，这真的听起来老师越讲越大，这个问题越来越难解。所以那个高度智慧，当然我们就会期待了，像 APEC 这些领袖们能够透过闭门会议去讨论一个什么样的解套方案。对，所以其实我们会看到，其实应该从去年开始到至少在领袖开这次会议之前，其实 APEC 已经在部长级的这样子一个层级上面已经有做了一些相当努力，比如说他们通过所谓的促进必需品的流通，然后呢也有包括所谓的疫苗供应链，然
然后他们也发了一个相关联合声明。然后另外就是有关于可以促进必需品流通的那一些服务，哦，那他们也去发表相关声明。那这些声明其实基本上呢，他们实际面上面一步一步慢慢的去解决、去疏通我们在疫苗配送上面到底遇到一些困难，特别是在一个贸易的这样的一个环境下面，我们假设可以把慢慢把疫苗上面的相关的一个制造啊，彼此的一个交易的一个环境可以慢慢建立起来，然后让一些很多国家，比如说他要去输出疫苗，或者说他要进口疫苗，或者进口跟疫苗相关的一些所谓的治疗啊、医疗器材、药品方面的一些物品，都可以呢回复到比较容易流通的一个情境的话，那其实当一些国家或者一些会员，他其实在没有办法马上及时拿到疫苗的状况之下，他依然可以有相关的器材跟设备要继续的往下做，特别是在实际面上面呢还可以做到的事情。谈到这个问题，就是中国在里面扮演的角色，因为我们最近其实也看到一些从国际政治角度来看，其实中国会提供未开发中国家一些疫苗，可是它是有前提的，相互援助复杂性又再增温了。对，所以其实如果大家如果去对比到中国它的一个一带一路的之前，它为了要去扩大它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经济的影响力所提出来的一带一路倡议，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中国它表面上它其实要通过一带一路去协助所谓的沿线的一个国家去做所谓基础建设，可是后来陆陆续续的话会发现，那些基础建设上面其实会带来是所谓的债务陷阱啊，或者说很多国家其实基本上他没有办法去真正的去从中受益。所以这也是中国他其实在这次疫苗外交下面其实也凸显出来说，当他的外交政策其实都是不是那么的单纯，就是他虽然表面上呢是要去协助其他国家，或者说表面上看起来他其实是要去彰显说他其实是有负起他所谓强国下面应有的一个世界责任，那但是因为他都习惯把一个议题下面后面会扣合到他的一个政治的一个立场跟政治的意图，所以导致其实中国他在去做这样子一个相关的一个外交的方式的时候，其实往往使人不是那么的觉得舒服，或者说不是那么的觉得单纯。如果在接下来我们最后要谈的台湾呢，我们可以在 APEC 或者甚至在这个疫情之下我们自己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因为毕竟台湾在参与国际性的组织并不是那么的容易，所以 APEC 可以算是我们可以在其中发挥区域影响力的一个战场吧。是，其实对台湾而言，其实台湾过去在 APEC 下面其实是非常活跃，那主要是因为我们其实已经不是只是去参与直接坐在那边看而已，而是我们真的去扮演所谓的一个参与者的角色。那所以参与者的角色是，我们台湾其实过去呢，其实在所谓中小企业或是所谓女性的性别议题，或是紧急应变，或是所谓能源这样的一些领域，其实都提出了每年至少有两三个以上的倡议，然后甚至在一些工作小组就担任所谓主席。那正是我们去年的话，其实在卫生工作小组下面，特别是卫生跟经济，他们会开一个类似部长级会议。那时候的陈时中部长其实就在透过这次会议呢，把所谓的台湾 model， 就是我们台湾对抗 COVID-19 的一个台湾模式呢的这样的经验分享给其他的 APEC 的一个会员。那所以如果要谈到说我们现在台湾如何去在 APEC 下面呢可以发挥重点，当然第一个我想也是会呼应所谓张忠谋代表所在发言那边所提到我们所谓的抗疫经验或者一些相关抗疫的一个知识。那甚至呢如果实际上面的话，就是我们台湾在相关的一些医疗器材的然后的出口跟提供，我想这也是在台湾在 APEC 下面呢还是可以持续去提出所谓相关的一个倡议。那另外一方面的话，其实是有关于一个贸易方面的一个的表现。那意思是说其实我们台湾也是一个以出口导向的一个国家，那所以国际贸易其实对我们国家的一个GDP 或者经济成长其实是扮演很关键的角色。那所以我们其实更可以就是从不论是我们是半导体这样的全球供应链，或者是说从一个出口导向的这样的一个小国家、一个小经济体这样的一个立场，然后呢去邀请所有的一个APEC的会员去思考说，哎，我们在疫情期间
即便我们假设呢还没有办法呢达到所谓群体免疫的状况之下，我们大概可以做哪一些措施呢？大概是慢慢的呢去逐步的让我们的一个贸易的一个环境呢可以呢可以不会在面临相当大那么严峻的考验，或者说我们有哪一些措施呢？其实大概是可以慢慢在我们这样子现阶段的经验下面摸索出来，我们既可以去继续维续我们的一个经济成长，但是也可以去满足所谓的对抗疫情或者防止疫情扩散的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措施。但这些都是我们台湾在 APEC 下面大家可以带起的一些讨论跟一些相关的一个重点。那在张忠谋也谈到的另外一个跟疫苗没有太大关联，但是也可以就是一个台湾有这个资格跟立场发言，就是半导体晶片自给自足的趋势啊，他也表达十足的关切。他说呢，一个基于自由贸易体系的供应链其实才是最好的方法。这其实我觉得他的高度真的讲这个大家会听得进去。是我觉得很好玩是张忠谋张代表他其实有关于半导体供应链这样子相关的谈话，其实要去回应蔡总统交办他两天如果其中一届嘛，就是有关于什么的自由贸易如果我们去协助整个全球跟区域的一个自由贸易的发展。那我想张代表他其实就是真的是以他自身的一个经验，然后跟他的一个相关的一个专业背景，然后呢去从半导体带出来说，其实我们在过去的一些自由贸易的一个环境下面慢慢建立起了所谓全球供应链。那全球供应链它其实背后一个最重要一个关键思考其实是它希望把资源放在有效的配置，透过资源有效配置之下以及所谓的专业分工，让我的企业基本上呢第一个在运作上面更有效率，而且成本呢也可以相当的节省。所以张代表他其实当然言外之意他大概是点哪些晶圆体，大概大家可能也不言自明哦。那但是其实现在不论是所谓的我们说的自由贸易或者所谓全球供应链，其实他面临到的一个困境是越来越多国家他其实以所谓的国家安全或者国家利益的一个角度，然后呢去试图去重新去我们会说重新建构或者说重组所谓它相关的一个产业的结构。那甚至呢从特别明显是美国企业过去川普他后面任期他要求美国企业他其实要回去所谓的美国制造，那其实这些的一些相关的一个政策跟国家的作为，其实它就是去介入我们过去刚刚讲到我们所谓的自由贸易下面慢慢建立起它的一个市场的一个机制，然后跟它的一个运作的逻辑。那所以现在可以看得到是说其实国家主义或者国家利益的这件事情对于贸易的一个干扰跟限制，我想这样的趋势应该是不会一时片刻去消失。即便拜登上台之后，我们大家可以看到陆陆续续拜登的相关的谈话大概也是延续着就是美国利益为主张的一个产业思考。所以我觉得张代表他的发言其实更深刻，其实是他其实是对于所谓的APEC 其他的领袖主要是以所谓的政治或是所谓的国家利益的观点然后去谈所谓的贸易的这件事情而言，他其实更实际的是从所谓的市场的角度跟产业企业的角度而言去看说你们这样的一个国家的干预跟介入其实不一定会对你们是好的一件事情，虽然争了一个面子但可能会输掉里子，但所谓里子就是你们可能会反而去弱化你们相关产业跟企业的一个竞争实力。所以我觉得至少张代表的确去反映了相当的一个企业跟产业的一个声音，意思就是他希望你们国家在去做所谓的产业政策的思考或者贸易政策的布局的时候，政治的利益呢其实呢它的干预程度应该要做一个拿捏，然后呢你才有办法不是着眼于现在当下的一个情境，而是可以看到更远的未来。是，就是自由贸易，这是也是 APEC 很重要的一环。可是大家说好的游戏规则，却看见国家每个国家利益的手，其实都还是在伸在这个体系里面。这或许是不可避免的，但是那个手您要伸得
多深，我觉得张代表也是提出一个警语了。我们在今天节目访问到是中原大学财经法律学系的林应君助理教授，今天说了很多，也希望听众朋友可以透过今天这一集节目，让我们看懂很深奥的这种跨国型的会议，他们到底在纠结些什么，在讨论有没有一个未来的出路。谢谢应君老师今天接受我们的访问了，谢谢。谢谢宛如，谢谢。好，也谢谢大家的收听，我们明天再继续聊，拜拜。